和风序曲中，有一段的旋律和节奏都有所不同，但同时就像天的早晨阳光缓缓的升起，到了中段，又有一种沧桑凄美的感觉，最后是非常辉煌且荣耀的结束。让我们来欣赏这首《For Winds Worship》和风序曲。